大家好，我是铁头，今天准备了一条大的杏鲍菇来配肥牛，把它削成一片一片的。准备一点葱，热锅下油，倒入葱爆香，炒香后倒入杏鲍菇，把杏鲍菇炒软，炒软后把杏鲍菇弄到一边，加两勺的老干妈，倒入肥牛，再加入胡椒粉、生抽、少许的蚝油，把它翻炒均匀。好了，再加少许的盐调一下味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关火出锅。撒上点葱花，这一道杏鲍菇炒肥牛就做好了，喜欢的朋友试一下。下酒必备菜，约上三两个知己，这一碟菜可以干掉一瓶酒哦。下饭也很不错哦，每一次做我都要吃两三碗饭。